坚果是植物的精华部分，是一类营养价值极高的食物，属碧果的一个分类，往往被坚硬的果皮包裹，耐寒一粒或者多粒种子。坚果同时也是一类高能量的食品，一类以瓜子、花生、核桃为代表的高蛋白、高脂肪类坚果，而另一类则是以栗子、莲子为代表的高淀粉、高糖类坚果。很多人认为坚果最适合冬天食用，夏天水果较多，就可以不用吃点坚果。其实夏天也要吃坚果，坚果是一类营养价值极高的食物。坚果中不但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其中包括单不饱和脂肪酸和 Omega 负三烯脂肪酸，还富含优质蛋白质、膳食纤维以及丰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等人体必需营养素。另外，经过内外的大量可靠实验证明，坚果中的植物化学物质和其他生物活性物质的含量也非常高，可能会具有潜在的防癌、抗癌、抗炎、消炎以及抗氧化的特性，从而有利于多种疾病的患者。夏季天气一炎热，所以人们虽然知道坚果的好处，也不愿意再对其多加青睐。也有人认为夏季吃坚果会容易引起上火，坚果更适合冬天吃。其实不然，要我说，夏天才更加应该吃坚果。夏天天气闷热，往往会导致人们大量的出汗，而随着汗液的排出，人体内的部分矿物质如钙等也会被排出，如果不能及时得到补充，则会导致钙缺乏。尤以不是奶类食物者为最，而用因坚果类食物类食物又是钙良好来源。夏季吃坚果可补充人体内的钙含量。夏季里人们比较偏爱的食物往往是比较清淡的水果、蔬菜以及各种冷饮，且对主食类食物及肉类食物的摄入会明显较少，这样极易导致人体内锌、铁、硒等矿物质的摄入不足。又因为坚果中富含矿物质，夏季吃坚果可以弥补人们饮食上的不足，保证锌、铁、硒等微量元素的摄入。夏季是心血管疾病如高血压、心脏病等患者极易并发的季节，坚果类食物不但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尤其是其中含有的量的单不饱和脂肪酸和 Omega 负三烯脂肪酸，而且还富含优质蛋白质，所以夏季心脑血管疾病的患者适量选择坚果食物进食，有利于降低疾病并发的几率。坚果不仅适合在冬天吃，更适合在夏季吃，可以起到很好的为身体补充营养素的作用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坚果营养价值虽高，但每天不宜多吃，每天吃10到20克坚果最为适宜。夏季吃坚果营养更健康。接下来教你几种坚果新的吃法。坚果加酸奶，在杯中倒入200克左右的自制无糖酸奶，然后在酸奶的表面再淋上被切成碎的坚果，这样一杯简单的酸奶坚果就做成了，不但能量低，营养素丰富，还解决了单吃坚果太干太腻的弊端。坚果粗粮蒸糕，将粗粮、面粉等混合发面后，再上锅蒸糕前，将坚果撒在其表面，随后一起蒸。蒸好的蒸糕绝对可以是一份能量满满又营养健康的早餐哦。其实坚果可以同很多种不同的食材混合一起吃，其营养价值也会随着选择的食材不同而不同。多种食材的混合不但可以提升口感，还可以提高营养价值，所以空闲时不妨多试一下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FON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